各位朋友，大家好。那今天要来跟各位分享一下自行车内胎更换的方法及一些小技巧。画面右上角的资讯卡、首页的播放清单以及片尾的部分都会有相关及推荐的影片，也别忘了给我按个赞，并且分享我的影片。各位朋友，大家好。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如何更换这个自行车的内胎。然后以及一些技巧，因为我们自行车呢，经常都会使用那些黄油，所以会非常脏，会非常油。然后像这种棉手套呢，它这个间隙还蛮大的，所以其实如果你只戴一层的棉手套呢，手都还是会脏，还是会油油的。那我看到有一些人呢，他是会戴2层的棉手套，就是他会戴2层。那戴2层会变得很厚，会工作不方便，而且多少都还是会透到里面去。那我这边呢，提供一个建议给各位，各位可以先戴一个这种的一次性的这种医疗用的乳胶手套，先戴1层这个，再戴这个棉手套。棉手套只需要戴1层就好了，这样也不需要戴这么多层的棉手套，比如说像这样子，然后再戴1层的这个棉手套就可以了。这样子油就比较不会粘在手上，因为那个黄油啊，非常难洗啊。我之前，以前曾经用过那个什么洗碗精啊、肥皂啊、沐浴乳啊。什么都试过了，非常的难洗，基本上洗不下来。那后来我是用洗手膏，那之后可以再跟各位朋友介绍好了。挖胎棒一般，最好是2根以上，基本上2根应该就够了。先把这个气嘴的这个帽子要先拿起来。那挖胎棒的使用方式呢？它这边，它这里有一个好像那个勺子一样可以挖的，那挖胎棒，像我这一根是塑钢的，那有一些呢是金属的，金属的呢会比较耐用，但是金属的呢会比较伤这个挖的时候有可能会伤到这个轮圈。你的车如果是高级车的话，就要尽量使用这种塑胶。那塑钢的是有可能会比较不耐用了，但是我用到现在都几年了，也都没问题。挖的时候尽量要注意一下，不要去挖到那个内胎，挖靠近你自己这一边这一层的外胎，然后往外面翘。那有一些人呢，他挖下去之后，他会直接用这个刀子这样子刮一圈。那刮的话呢，是速度比较快，但是刮的话，你也可能要技术好一点，你勾的时候不能勾到内胎。如果说你这内胎是好的话，那坏掉当然就无所谓了。那如果好的话，你勾到内胎的话，画一圈有可能会把那个内胎给刮破，也有可能。所以一般比较保险的做法就是我们这样子挖了之后，它这个地方就会有一个缝。有一个缝，那我们手指头就可以伸进去，像这样手指头就可以伸进去。那伸进去你就摸得到，你就可以摸得到有没有那个内胎在里面，那用手来这样，用手这样子刮一圈，刮一圈。这个外胎呢，有一边它就离开了这个边框，先把内胎取出来，从气嘴的地方，这个外胎呢，你就要把它翻过来，翻到这边，然后内胎这边就可以取出来，这样子。那这边再跟各位说一下的话，就是像这一种的呢，就是所谓的单层框，然后红色这一条呢就是衬带，
那衬带呢，一般会建议各位朋友，如果有换内胎或是1年2年呢，就要把它换掉。那衬带的部分呢，它的作用就是因为这个下面都是螺丝嘛，那螺丝主要就是在拉这一根钢丝的。那这边会有一些螺丝头。那螺丝头的部分呢，它有可能会伤到内胎，或者是把内胎刮破。因为当你的内胎压力打下去，比如说60 psi 啊，什么压力蛮大的，它会紧紧的贴在这个那个螺丝头上面，那有可能就会把内胎刮破。所以为什么要垫一层这个衬带？那衬带的话，它有分高压衬带跟一般的普通衬带。那尽量建议各位尽量就使用那种高压衬带啦。衬带的部分呢，它也是会老化，也是会损耗的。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有换内胎的时候，或者是1、2年就把它换掉它。一般来说，一条大概是10块到20块这样子吧。所以其实换掉的话，也可以减少你那个爆胎的几率，也省得麻烦，也就是10几20块的问题。那2轮的话，也就是30、40块这样子。如果你买衬带的话，它这衬带上面有尺寸，你要买正确的尺寸。我今天是不做衬带的更换，那我们直接换内胎。那要装内胎的话，外胎先放一边进去。不可以2边一起放进去，2边一起放进去的话，内胎就放不进去了。所以我们外胎先卡一边进去，然后这一边有没有？这一边要先空出来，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放内胎进去。内胎的放法呢，我们就是头的地方先塞到这个洞里面，然后要把它拉直。内胎的部分呢，放的时候就是要注意，不要让它这样子扭曲旋转，这样子你一打气，它有可能就会爆。那我们先放对面。为什么要先放对面？因为你这样子2边会比较平衡。你如果从这边开始放的话，你有可能放到后面这边会变成剩下一坨在这里。所以我们先大概稍微比一下，然后中间点，然后放在这个对面这边，这样子的话会比较平均，不会说放到最后有一坨内胎在那边这样子。好，那内胎放进去之后呢，那我们要把外胎的露在外面的这一层，把它塞到这个框里面去。我们要用这样子有点像扭动的方式，把它塞进去。好，然后塞进去之后呢，气水头在这边，那我们要做一个检查的动作，我们要把这个拨过来看一下，看一下内胎有没有露出来，如果内胎介于外胎跟这个框之间，就是有露出来的话，要把它塞进去，内胎不能介于外胎跟这个车框之间，因为这样子的话，你等下打气的时候，那个内胎会被咬住的话，很容易就破掉了。所以我们就要检查，这样子检查一圈，然后看看内胎有没有露出来。如果看不到，就是没有露出来。我们现在看过去，像这样看过去都没有内胎，有没有？因为内胎是在这个外胎里面的。
正确是要在外胎里面，不可以跑出外胎。那我们就这样子检查一圈，没问题之后，另外一边也要检查。我们就从这个气嘴这边，另外一边也要检查，这样子拨开，看一下，看一下，看看它有没有露出来。如果都没有露出来的话，就可以准备打气。有时候轮胎，像这个轮胎，有时候在旋转的时候，它会左右摆动，这样子左右摆动，那就是偏摆。以后有机会可以再来跟各位朋友分享一下如何解决这种轮胎这样子左右摆动的问题，偏摆的问题。另外的话，像这个主要的花鼓有2种，一种是滚珠的，一种是培林的花鼓。那滚珠的花鼓的话，我们可以来把它做保养，把里面的钢珠更换，或者是把里面的黄油做更换。这样子的话可以让你的轮子这样转起来更那个顺畅。那这个的部分以后有机会也可以再来跟各位分享。内胎装好之后呢，就可以来打气。我用的这个是小米打气机啊，我之前也有拍过影片。那有兴趣的朋友，我放在上面的那个 资讯卡里面，可以点那个里面的链接来看。我觉得这个还蛮方便的，然后 CP 值也还蛮高的，因为它不用1000块嘛，然后你要打气的话就很方便。但我觉得这个有一个蛮大一个缺点啊，我是觉得它的电力，就是它的电量不是非常的够。然后我们在打气的时候呢，可以手稍微摸一下这个边上，假如这个边上有那种凸出来或者不平整的状况，就表示你没有装好。那今天这个部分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以后有机会可以再来跟各位分享其他那个自行车相关的维修啊、保养之类的。因为我自己也有一阵子在骑自行车啊，有在玩自行车，所以也有一些心得想要跟各位来做分享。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要按赞加订阅哦。